最近欧洲是迎来了一波热浪啊，多地温度直逼40度，在中文互联网上也是掀起了很多有趣的讨论，比如说到底是热还是不热，为什么欧洲不装空调，还有关于欧洲这些政治人物有没有吹空调的讨论，说是冯德莱恩在欧盟总部顶楼吹空调，然后楼下1到7楼空调关掉，还有说德国总理默茨也一样没吹上空调，每天暴汗的。就我本人在德国的体感，热是真的很热，社交媒体上也有很多小伙伴说自己热到睡不着的，而且我上周去实地考察了，无论是超市还是电器商城还是网购，空调跟风扇都被买空了，真的是一个不剩。到什么程度？到我去电器商店想买风扇，然后发现他们连除湿机都摆出来了，说空调跟风扇都已经卖完了，你们要是实在不行的话，这个除湿的也能顶一下。作为一个来自广东已经经历过四季如夏的毒打，习惯了夏天扭曲的空气，并且自认为已经很耐热的广东人，我负责任的告诉大家，过去的这一周是真的热，热到我往地板上一趴，全天都不敢开那个阳台的门帘啊。今天主要是跟大家聊一下为什么欧洲没空调，为什么会热成这样子，以及借此来讲一下德国的绿色能源转型在高温之下暴露出的一些问题。欧洲没有空调的原因其实也挺简单，就是因为过去的夏天没这么热，这几年确实算挺热的，也正因为过去没有这么热，而且极端热浪持续的时间也很短，所以欧洲的很多建筑，尤其是中欧北欧的老房子，设计重点跟我们在国内不一样，他们的建筑设计的时候主要是为了在冬天的时候能够保暖，所以很多都是厚墙体，双层玻璃，密封性好，冬天确实舒服，因为能把热量锁在屋子里，但在夏天遇到连续的极端高温的时候，这些设计就反而成了问题，因为就把房子变成了小温室嘛。还是用我的亲身经历举个例子啊，就我录这个视频的时候是周一，昨天还很热，那今天早上德国降温，我7点钟出门，一出门发现下雨了，外面凉快的一批，但是我在家我一把衣服穿上就跟真桑拿似的。总的来说呢，因为过去没那么热，所以欧洲家庭空调的普及率长期都不高，不像中美，很多建筑包括家庭自己在本身一开始装修的时候就是按着未来要用空调去进行设计的，这也就导致这几年的夏天欧洲表现得非常狼狈，几乎每一年的夏天你都会听到说欧洲又热死多少人啦，然后大家就开始疯狂的抢移动空调、抢风扇，商场、写字楼、工厂、数据中心也要因此加大制冷。但是呢，我最近发现一个现象，就是我们媒体在传达跟舆论的发酵的过程中，这个事情有一点点变味，就是它在很多时候变成了我们作为一个有空调的国家对于一个没有空调的欧洲的群嘲，包括出现一些声音，就是说欧洲是因为白左不给装空调，觉得欧洲就是魔怔，就是傻，就是落后。首先我叠一个甲虽然大概率没有用，因为也有人骂我白左或者怎样，但是我觉得我们讲一个事情，我们就讲清楚它到底是怎样，因为这里面其实有一个认知差，就是我们地理书上其实讲了，中国在夏季的时候，除了青藏高原等高纬度地区之外，全国普遍高温，而德国它是属于温带海洋性气候，像温带大陆性气候的过渡带，夏天天气温和，白天通常在20到30度之间，极少连续极端高温。我今天还特意去调查了一下，采访了一下，问了一下德国同事，说通常情况下在德国这种程度的高温每年里面会有多长的时间，得到的回答是每年大概有2-3周，而且是热一周、凉一周、再热一周这样的。还有就是在德国小孩子上学的时候是有高温假期的，就天气实在太热的时候会被视为是极端天气，不用去上学，这就跟广东人有台风的时候不用去上学一样。所以你有没有意识到不太对呢？就是很多人实际上是拿中国的纬度跟气候，也就是我们持续起码3个月的长期高温，去跟德国跟欧洲的极端气候进行对比，然后嘲讽说你们欧洲空调都装不起。那其实这跟广东每年台风受灾，然后你就跑去跟省政府说为什么你不全年防台风是一个道理啊。在广东夏天没空调要死的我走出空调房那个扭曲的空气，我感觉我只要暴露在阳光下面20分钟我就中暑了。但在欧洲的话，就我上一周的体感，说实话在广东属于刚刚入夏，只要有个风扇或者你站在阴影里面基本就能过了。以上内容也可以视为我在给德国洗地都是我胡说八道。如果你觉得不对，或者您在欧洲有更多不同的感受跟体验，那就是你对。欧洲确实是落后这个事情我从来都没有什么好说的，我一直都是说它落后的。而且有没有很热？没风扇没空调是真的很热。
我今天讲这些也只是因为我看到了一些编造的信息，比如说我看到谣言说欧洲在过去这段时间里面热死了 1.5 万人啊，这个数字我查证了一下，很有可能是混淆了。2003年的时候欧洲极端热浪，那一年单单法国一个国家就热死了 1.5 万人，确实有这么个数字，但在今年在过去的这么1-2周的时间里面，这个是绝对的假新闻。我其实就是觉得做自媒体我们就相对能实事求是就实事求是嘛，因为有很多选择性的报道，它去到观众的眼里，观众会以自己的生活情境跟生活经验去带入理解，而这个理解出来的结果实际上不是真正的事实。那么在这波热浪里面，德国的电力系统其实也是受到了很大的挑战。德国的电费本身就要比国内贵很多，国内现在居民电价大概是5毛到6毛一度，德国这边折算成人民币要2到3块钱一度。在极端热浪来的时候，大家就开始装空调开空调了，空调能耗是不低的，不是充个手机开个灯这么简单。而且我们大家都是常年开空调有充足经验的朋友，我们都知道只要外面的气温超过了一定的水平之后，开空调就不是说晚上开一下了，那是全天都不能关。那在这种情况下，整个社会的用电需求就会出现一个短暂的跃升，而德国现在的电力支柱主要就是风电跟光伏，核电厂已经全部炸完了，这个大家也已经很熟悉了，绿色能源转型嘛，大家都笑德国自己把自己腿打折了，核电站炸得太快，现在反而能源不足，要找其他国家大量进口。但实际上德国的能源现状跟绿色转型讲起来没有那么简单，某种程度上来说，我们可以说德国确实在绿色转型上面做了很多的努力，也取得了相当的进展。到2025年的时候，德国的可再生发电占比已经接近了60%，全德国的光伏装机已经做到了大约117吉瓦，光伏发电量已经超过褐煤，成为德国公共电网里面非常重要的能源。吉瓦这个单位大家可能不是很熟悉，我们简单介绍一下，1吉瓦的发电厂全功率连续发电1个小时产生的电量就是1吉瓦时，也就是100万度电。中国三峡水电站的总装机容量是 22.5 吉瓦，一个大型核反应堆单台机组的发电功率也通常就在1到 1.2吉瓦左右。当然了，德国的这个光伏总量跟中国比的话是没法比，中国截至2026年5月底，光伏累计装机总量达到了1262吉瓦，这里面当然有地理面积上很大的差距，但是这也某种程度上说明了中国在绿色转型上面虽然不像欧美那样天天大肆宣传挂在嘴上，但也是世界领先水平。另外呢，风电也是德国最大的发电来源之一。如果你在德国坐火车出行，路上你就会看到到处都是大风车，而且德国的地势平坦，也确实非常适合用风力发电。所以其实德国的绿色转型还真不是完全空架子，他们是真的把太阳能板铺上去了，把大量风机建起来了。和很多人想象的不一样的是，今天德国的绿色能源系统所面临的问题，它并不是光伏跟风电发的电不够，很多时候问题反而是发得太多了。现在德国电力系统面临的问题实际上是储能，在德国光伏铺到一个很高的水平之后，它遇到的一个问题就是白天的电太多了，这是有点反直觉的，因为我们会觉得能源怎么会嫌多呢？现实情况是在春天或者夏天，在阳光很好的中午，德国庞大的光伏系统会同时发出天量的电，但问题在于电力系统有自己的运作方式，它实际上是你最好这一刻生产出来多少就能够用掉多少电，电太多了，但是用电需求没那么高，电力市场就会出现供过于求，电价甚至会跌成负数。而且电这个东西它不是像水一样多了你可以直接倒掉一点，电网就像一个天平，发电跟用电是需要绝对平衡的，如果电太多，电网的频率就会疯狂飙升，一旦超过安全红线，整个国家的电网设备、变压器甚至是发电厂都会因为过载而发生大面积烧毁，导致全国彻底大停电。所以很多时候德国的发电方是要倒贴钱给邻国，让别人帮忙把电用掉。而且光伏还好一点，实在电太多了可以通过逆变器一键断电，但风电要停下来是非常麻烦的，强行停止很容易烧掉，但慢慢停又要持续很长的时间，而且一旦停下来之后重新开始，要让它重新转起来又要花费大量的能源。所以大多数情况下，风力发电厂是宁愿贴钱给别人，让别人把电用掉，都不愿意物理关停。2025年德国出现负电价的时间已经超过了570个小时。当然解决这个问题的方法也是非常简单非常显而易见的，那就是大力发展储能啊！只要你存储的能量足够多，那白天的电留着晚上用，不就万事大吉了吗？但现实是德国的储能没有跟上，德国不是完全没有储能，德国的家庭储能发展的很快，很多家庭屋顶装了光伏，家里配一个电池，白天发电存着，晚上自己用，这个逻辑对于家庭来说是完全没问题的，可以少
少交电费，也可以提高自发自用率，但对于整个电网来说没有用，因为家庭储能并不在电网的统一调度之下。德国现在的固定电池储能总量只有大概20多吉瓦时，里面还有很大一部分是家庭储能，真正能被电网当作系统资源来调度的大型电网级储能，规模大概只有几瓦时的级别。这跟德国整个电力系统动不动几十几瓦的日内波动相比，显然是远远不够的。那这里就有一个问题了，德国从上个世纪就开始搞能源转型，为什么会想不到大力发展储能呢？按照逻辑来说，这是一个完全可以预知的会遇到的问题啊。这里面也是各种骚操作。首先是在转型初期，德国政府的理想蓝图是建立一个跨国互联的欧洲大电网，反正他就是想在欧洲搞一个大电网，大家能源互补，而不是在德国的本土堆积昂贵的电池。当时的想法是德国风电多了，可以卖给法国，卖给奥地利。德国缺电了，可以从法国买核电，从挪威买抽水蓄能电。但今天的现实是，当遭遇到全欧洲范围的共同天气，比如说全欧洲夏季无风或者大规模晴天的时候，周边国家在同一时间也会处于电力过剩或短缺状态。再加上欧洲的传统基建问题，跨国跨境输电网的建设极其缓慢，这就导致德国的过剩电力其实根本就送不出去。另外一个原因是德国早期为了推进绿色能源转型，搞了一个可再生能源法，里面有一个致命的设计缺陷，就是它为了鼓励大家装更多的光伏跟风电，规定了只要光伏跟风电厂把电造出来，就要优先把这些电并入到电网里面。电网公司不可以因为现在煤电气电发得足够就拒绝接手，而且这些公司还享受固定补贴电价，那也就意味着它发多少你国家就得按高价收多少。这个政策早期是很有用的，因为它鼓励了装机量的迅速提升，但问题在于这也同时导致了光电风电的厂他们根本不需要考虑储能，因为你这些电只要发出来国家是照单全收的，那你为什么要花那么多钱去配置那么贵的储能系统？这就导致了电厂疯狂扩张，储能又完全跟不上的情况。当然这背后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时代局限，就是德国在2000年到2010年代大张旗鼓推进新能源的时候，锂电池技术还没爆发，那个时候成本高得吓人。在当时的技术条件下，如果去强行要求每个光伏电站都大举配置锂电池储能，投资成本会高昂到无法接受，这会彻底的压垮绿色能源转型的经济可行性。德国人在当时其实有一个方向是寄希望于未来通过滤氢技术，也就是说把多余的电能转化成氢气保存，以此来实现长周期储能。但很可惜啊，迄今为止氢能技术都没有办法在大规模商业化上面完全落地，所以这个算盘就落空了。德国人的另一个思路就是抽水储能电站，现在我们国内也在大力发展这个方法。简单来讲就是搞2个水库作为大型充电宝，电力多的时候，比如说白天光伏发了大量的电过剩了，就把海拔低的水库里面的水抽到海拔高的水库里面。等到晚上光伏睡觉放高不发电没电用了，就去海拔高的水库那边放闸，然后用这个高度差水力发电。但德国也是很小丑，首先它地形有问题，德国的地形是北边高南边低，风电主要分布在平坦开阔的北部海边，而适合建抽水储能的高山峡谷全部都在南边的巴伐利亚跟阿尔卑斯山脉。而且德国的工业也主要分布在南部，那就出现了资源错配的现象，北边大量的风力发电电太多，南边又缺电。你要按中国来说，这个很好处理嘛，直接建个输电管道就下来了，整个德国就一个广东大小，弹丸之地有多难？但是这就偏偏又回到那个基建的问题啊，这玩意在德国就是难。还有就是经典环保啊，建大型抽水储能电站要劈山筑坝，会改变局部生态。在极度重视环保，甚至连砍几棵树建个输电铁塔都会引发民众旷日持久抗议示威的德国，新建一个抽水储能项目几乎是寸步难行。修电网北电南输的问题其实也一样，一方面本来就是官僚主义严重，审批复杂很慢，另一方面出于环保考虑，沿线居民反对不给修。那为了减少争议，很多线路就硬生生从架空线改成了地下电缆。地下电缆当然美观啊，也更容易被接受，但是问题就在于它成本高、施工慢，技术复杂度也高，那就更慢了。所以德国现在非常尴尬，能源转型的源端跑得贼快，风电跟光伏都已经过饱和了，但储能跟电网建设乌龟爬。
然后就出现一个很搞笑的现象，就跟民众说你们要错峰用电，所以以前是以前，现在是新能源时代，为了环保，为了新能源，我们要做出改变。比如说你要为你的电动车充电，那你争取中午充咯，不要等到晚上大家都回来了一起抢电。在我们看来，这个简直匪夷所思啊。那是好吧，这就是德国的现状，他就是没招啦，所以才搞出这个东西的。欧洲的效率就是慢的变态，整个欧洲其实就是一个超级大农村，而且是上世纪的超级大农村，又保守又落后。说实话，环境还是挺好的，但就是没空调，真没空调，我连风扇我都买不到，我感觉我就是个原始人。我是分不清大小王，欢迎点赞关注，我们下期见。